家好，欢迎来到 Learn Chinese on the Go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想尝试的新菜。你有没有点过一道菜，觉得名字很特别？有过。怎么了？你遇到什么趣事？我上次点了个创意糕点，以为是甜的。创意糕点，听起来不错啊，结果呢？结果它里面是辣的，我还以为是甜辣味。哇，辣糕点，这可真够创意的。对呀，完全超出我的想象了。哈哈，这种反差感真的很有趣。我还以为是甜点，结果差点被辣哭。所以，你对尝试新菜还有热情吗？当然有，虽然这次有点惊喜。我懂，有时候就是这种未知才吸引人。对，你有没有主动去尝试的新菜？有啊，我上次去云南试了花瓣做的菜。花瓣，听起来很特别，味道怎么样？味道很清淡，有一种花的香气，挺新鲜的。哇，这听起来比我的辣糕点好多了。那你平时会怎么选择想尝试的新菜呢？我一般看图片或者朋友推荐的。我也喜欢朋友推荐，他们了解我的口味。但是有时候图片和实际不符啊。是啊，就像你的创意糕点一样。哈哈，没错。那你会挑战一些奇葩菜吗？如果是当地特色，我还是想试一下的。我觉得旅行时是最好的机会。对，离开熟悉的环境，胆子会大一点。我上次就尝试了一种北方特有的面食。哦，听起来不错。和南方很不一样吗？完全不同，口感很劲道，味道也浓郁。这种体验真的很棒，能了解当地文化。是啊，食物是了解文化的好方式。你有没有因为一道菜爱上一个地方？暂时没有，但是因为菜爱上一种食材有。比如说呢？什么食材让你这么着迷？比如四川的各种辣椒，真的太棒了。哈哈，你还是忘不了辣味啊。偶尔的惊喜辣味是可以接受的。我觉得尝试新菜也是一种勇气。对，就像打开一个未知的盒子。有时是惊喜，有时是辣糕点，哈哈。哈哈，但总比从不尝试要好。我同意，生活就需要多点新鲜感。每次发现一道新菜，都像探险一样。而且还能和朋友分享，多有意思。下次我们一起去挑战新菜吧。好啊，但我希望不是太辣的糕点。放心，我这次会先看配料表的。希望下次是甜蜜的惊喜。或者至少是符合期待的口味。对了，我还想问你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别卖关子了。你有没有遇到过名字很好听的菜？哇，这很有趣。名字和味道不符吗？对，比如夫妻肺片，听起来有点吓人。哈哈，没错，但味道却非常棒。第一次听我都不敢点，怕是黑暗料理。我懂，还有蚂蚁上树，总担心有虫子。哈哈，那只是肉末粉丝，完全没关系。中国菜名真的充满诗意，也充满陷阱。
是啊，就像虎皮青椒，其实就是辣椒。这背后是不是有什么典故或者故事？有些菜名确实有故事，像东坡肉那样。我觉得这是文化的一种体现，很有意思。没错，你还记得第一次听说佛跳墙吗？记得，我当时心想，和尚怎么会跳墙呢？那个名字真的太形象了，寓意非常深。主要是说明这道菜太香了，连佛都忍不住。对，它集合了很多珍贵食材，味道层次多。所以有时看菜名，不仅看字面意思，还要了解它背后的文化，这很重要。你说的对，这让点菜变得更有趣了。有时甚至像猜谜，每次都是新发现。我上次去一家店，看到一个菜叫手撕包菜。这个听起来就比较直白，没那么复杂。是啊，但我想了很久，为什么要手撕呢？哈哈，这其实是为了保留食材的纤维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刀切的口感会不一样。对，手撕能让菜更入味，口感也更好。大家觉得还有哪些菜名特别有意思？这个互动问题很好，我也想知道。还有一种文化现象，就是过年吃饺子。饺子确实是中国人过年的必备。但你知道为什么一定要吃饺子吗？我猜是不是因为它的形状像元宝？没错，寓意招财进宝，辞旧迎新。原来是这样，不仅仅是好吃而已。而且很多家庭会在饺子里包硬币。哇塞，这个我听过，谁吃到谁幸运。对，吃到的人来年会有好运气。这简直是新年餐桌上的小惊喜啊！是啊，食物承载了太多的文化和期盼。每次尝试新菜，都是在了解一种文化。但有时遇到一些特别传统的菜肴，怎么说？口味上可能需要适应。是的，它们制作过程和食材都很独特。比如那些古老的宫廷菜或地方特色菜。对，有些味道甚至会让你非常意外。哈哈，那下次我们可以聊聊那些挑战级的菜。哈哈，那下次我们可以聊聊那些挑战级的菜。确实，有些味道真的挺特别的。就像我们说的爱憎分明的菜。对，比如四川的折耳根，你敢试吗？折耳根，我听说过，味道很冲。是啊，它的气味有点像鱼腥味。听起来就很需要勇气去尝试。我第一次吃的时候，真是吓了一跳。哈哈，是不是感觉冲击力很强？对，就像口腔里突然开了一场派对。那你后来有爱上这种味道吗？慢慢的，我发现它配菜很提味。哇，从抗拒到接受，这很神奇。是啊，这就是一方水土养一方人。不同的地方，人们口味真不同。还有人说入乡随俗嘛。没错，这道菜就是最好的体现。你有没有这种一开始不敢吃，后来却觉得离不开的食物呢？比如有些老外就怕皮蛋的味道。皮蛋，它看起来确实有点黑，但它的口感和味道都很独特。我觉得皮蛋瘦肉粥就很好吃啊。
是的，那个鲜味真的绝了。但生吃皮蛋，有些人就难接受。我朋友第一次吃，表情特别丰富。哈哈，是不是有点像黑魔法？对，他甚至说闻起来像氨水。哎呀，这形容真是绝了。后来他尝试了凉拌皮蛋豆腐，那个我超爱，清爽又美味。他的看法就改变了很多。烹饪方式真的能改变一切。这也提醒我们不要轻易下判断。对，每次尝试都可能刷新认知。你觉得哪种中国地方菜最难懂？难懂啊，可能是一些药膳吧。药膳确实是另外一个领域。它们不仅仅是好吃，还要讲究功效。是的，搭配和烹饪都很讲究。比如那个福建的佛跳墙。佛跳墙，那可是集合了精华。很多食材的名字我都听不懂。对，光是海参鲍鱼就很有学问。我听说里面还会放一些珍贵药材。是的，所以它价值才那么高。感觉它不仅仅是菜，更像艺术品。还有一些菜制作工序很复杂，比如那些失传的满汉全席菜肴。对，那样的菜，下次我们深入探讨。确实，那样太复杂了。所以我反而想试试那些奇怪名字的菜。哦，你喜欢这种盲盒体验？对，光看名字根本猜不出是什么。这种反差感特别吸引人。我上次点了个虎皮尖椒，听起来就很辣，你敢吃辣吗？哈哈哈，我以为是肉菜呢。结果呢？完全是青椒炒青椒。对，辣得我直冒汗，但很香。这种名字很有趣，容易误解。是的，有些菜名特别形象，但不了解文化就会猜错。这就是中文菜名的魅力所在。它的背后都有一个故事。很多菜名是比喻，比如火山飘雪。哇，听起来好美！是什么菜？就是凉拌西红柿，撒上白糖。哈哈，太诗意了，我喜欢这个。对呀，还有穿衣服的豆腐。穿衣服的豆腐，这是什么？就是煎豆腐外面裹了鸡蛋液。原来是这样，真是太形象了。这种浪漫真是刻在了骨子里。让一道菜变得生动有趣。你说，大家遇到这种诗意的菜名，是会直接点，还是先问清楚？我想，大部分人会好奇的是，是啊，不是怎么知道味道呢？也有人会害怕踩雷，哈哈。不过，我倒是很享受这种未知。这就是美食探险家的精神。你有没有因为菜名太美而点错？有，点过步步高升的年糕，结果是甜的，你以为是咸的？对，我忘了它是广东早茶点心。广东早茶的菜名都很吉利，比如发财猪手、虾饺。肠粉不是吉利，是形容形状。哈哈哈，对对，我搞错了。但是烧麦、凤爪都很常见。这体现了地方饮食的特色。不同地域有不同的叫法和习惯。
菜名里藏着深深的文化底蕴。了解这些，吃起来才更有趣。这么说来，我想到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关于菜名的吗？在海外的中餐厅，那些菜名。哦，是左宗棠鸡那种吗？对，那些创意菜才让人头疼。是啊，比如幸运家庭饭。我真不知道它里面有什么。还有七星半月这种名字。听起来像武侠小说里的招式。哈哈，对，完全猜不透是啥。我有次在国外点过一个炒面。炒面很常见啊，怎么了？结果上来一份像汤面一样的。哇，那不是炒啊，太搞笑了。对，我当时觉得很不可思议。这说明不同文化理解不同。他们可能觉得炒就是烹饪，不是我们理解的干炒或爆炒。这真是个有趣的语言陷阱。是啊，所以点菜要特别小心。尤其是第一次去的餐厅。我朋友遇到过一个怪味鸡。听起来就很挑战味蕾。他以为是奇怪的味道，不敢吃。但其实是四川的一种特色啊。对，那种酸甜麻辣咸鲜复合味。哈哈哈，这误会可大了。菜名背后的文化知识很重要。像我们说的夫妻肺片也是。对，很多人初听会觉得可怕。其实只是夫妇做的凉拌牛肉。名字起源于爱情和勤劳。所以了解文化才不会被吓到。是啊，不然就错过美食了。你觉得这种直译的菜名好吗？我觉得最好是意译。意译更能表达菜的精髓。但是直译有时也挺有趣。比如蚂蚁上树就很有画面感。哈哈哈，听起来很生动。不过，你知道这道菜为什么叫它吗？我知道，粉丝像树枝，肉末像蚂蚁。没错，形容的太形象了。这是中国饮食文化的幽默。真的，处处是惊喜和智慧。那我们下次再聊聊如何点菜。如何在国外点到最地道的中国菜？哦，那是个更大的挑战呢。是啊，需要更多经验和技巧。很多时候名字根本看不懂。我们要分享一些独家秘诀。哈哈，绝对会让你受益匪浅。好，下次见。我先去查查菜谱。我也去准备一些有趣的故事。对了，我还想问你一个问题。是什么问题呢？你有没有特别想尝的菜？我当然有，比如四川火锅。哈哈，这个不难猜到。我就是喜欢辣的味道呀。火锅是很好的选择。辣的很过瘾，很刺激。你能吃多辣的食物呢？中辣对我来说没问题。那你很适合四川菜了。而且火锅吃得很热闹。对，那是种独特的体验。边吃边聊，感觉特别好。除了火锅，还有别的吗？我还想尝尝广东早茶呢。
哇，从辣味到清淡口味。广东早茶确实很精致。那些点心特别丰富。虾饺、烧麦我都很喜欢。不同菜系有不同魅力。中国美食真的太棒了。聊得我都感觉饿了。是啊，现在就想去吃。这就是美食的诱惑吧。每次聊都收获很多。对，总能发现新故事。也能学到好多文化知识。比如菜名背后的智慧。那些典故真的很有意思。还有点菜的实用技巧。我很期待下次的分享。是的，下次的分享是重点。哈哈，我回去要先做功课。我也去准备一些趣事。好啊，那就下次见了。对了，今天聊得真开心。是啊，时间过得好快。每次聊天都感觉意犹未尽。对，每次都有新发现。今天我们聊了想尝试的菜，也讲了菜名背后的故事。真的受益匪浅，很有趣。那么，你们想尝试什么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。也可以分享你的美食故事。下次我们将聊聊点菜。如何点到最地道的中国菜？敬请期待，我们下期见。拜拜，下次再和大家聊。